内容很多了，够用了，够用了。来点按右上方3个点，然后来复制连接，复制连接啊。然后来到那个影音工作室啊 ，YouTube 影音工作室。不对，应该是到那个自己的频道了，找到那个播放清单，找到里面的影片哦，不容易。你看，这已经找好了，然后这里面的好多项啊，就好像网页里面的超连接。那每一项里面要补充内容，你可以在萤幕录影，然后传上来。那个影片编号叫02A02B，一直排下去，最多200项，因为桌上型电脑的萤幕画面最多看到200项。那现在是投影片，讲师投影片有没有？尽量是放在那个留言呢、留言放在留言，因为这短片呢、短片只要是透过这个留言来点按那个连接网址，所以现在是讲师投影片。现在要看影片，现在要打叉那边按一下，然后来看到，现在又放大了，就来按右下角这个缩小。现在有看到，你看向上滑，有没有看到发表留言？发表留言就可以把那个网址贴上去了，投影片的哦。你看网址就在这里了。然后你看哦，可以搜寻上述图书馆啊，已经跳走了，现在已经播放到第5个项目了。刚刚贴的是贴到，刚刚贴的是贴在第2个，贴的时候已经跳到别的地方去了。你看，你已经跳到第3个了。那这样怎么？这样？要连到那个云端硬碟。有没有看到？参考1、2、3到那个20几，还有讲题很多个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就投影片可以用的了，讲师要参考的投影片都在这里。